今天是2020年的7月14号，两市出现了先抑后扬，挖了一大坑是吧？然后又收回来，这坑呢挺大的，长下影线，长下影线啊，请看文档的第一张图，大家注意啊，我画的这十字光标呢是咱们纠错的位置，钝化结构形成，然后钝化消失。消失之后就一路不回调，看到没有？很多人都等调整然后再买，但是你没有发现，就是纠错那个点是最佳的买点。在这一路的过程中，你等回调，这中间就这儿出现一次回调，就这个位置出现过一次回调。你像今天出现回调了，你说你终于可以买了，涨了多少了？你等这么一个回调。今天的回调就是昨天的涨幅呀，你把昨天的涨幅刨出去，就相当于没涨没跌，而且在今天最低点的时候，对吧？你等回调就我说的意思就是，这根涨幅跟今天的最低点的这个跌幅啊，还不是说收盘最低点这个跌幅是一样的，那就相当于没跌嘛，没出现下跌嘛。所以很多人等回调这个理念是不对的，不对的啊。然后呢，这。一路上升的过程中，就只建议大家持股是吧？不动，持股。持股呢，少折腾。再一个，回调不出现则已，出现的话不会像今天这么小。你说这个3%、几的，不会这么小。真正的单日大阴线，大家可以看看这个牛市当中的单日大阴线啊，它一定是具备吓人特征。今天其实感觉呢，大家没怎么害怕，是吧？就具备那种吓人的特征，比方说4%以上的大阴线。但是这些呢都是上升途中的调整，就是因为上升途中调整，它才是吓人的。注意啊，它才是吓人的。洗盘为主是吧？把那些意志不坚定的人都给洗出去。所以现在来讲呢，就是从。规则的角度来讲，可操作性不强，持股的继续持股啊，别多想。就在这一路持股过程中，你会遇到各种各样的事情。这60分钟线啊，60分钟线呢，顶部结构形成，但是呢，昨天也说了，不用理它，在这儿形成的结构啊，今天的收盘呢又收回来了，差不多，这两个位置差不多啊。结构的级别不大，结构的级别不大，到趋势的距离又比较远。因此呢，不建议搭理啊，不建议搭理，好吧？能说的不多，今天又挖了一坑是吧？挖了一坑。下面的时间呢，看看大家有什么问题没有？老师，酒有效，目前不能证明失效，对吧？目前不能证明它失效，但是跟我们之前判断的差不多，就是上升途中的调整，上升途中的下跌。横震荡这种的概率比较大，有人说那单日大阴线那不变成下跌了吗？然后它虽阳拉起来呀，那整体速度它还是那个不快的，是吧？整体速度还是不快的。我说大家可以参考，稍等啊，我说大家可以参考去年3月份的行情，大家看一下3月8号啊，3月8号跌幅4.4%，3月8号啊。跌幅4.4%，你说这跌幅4.4%算不算是单日大阴线呢？算是吧。但是到3月28号还是阴线，他用了一个月的时间就把这个速度调平了。所以我特别提示咱们的学员去看一下今年3月份的行情，还记得吧？就前几天我们说的，我说类比今年3月份的行情，看一下3月8号。然后呢，你再看到3月28号，你就知道我说的这个单日大阴线跟整体速度是平的、震荡的，不影响啊，不影响，相互之间不受影响。空仓的至少闭眼睛买，先买上40%。这个大家不是专业的啊，你像我这种专业人士都不给这样的建议，大家呢就别建议人家空仓的了，好不好？你说人家闭着眼睛买40%，今天跌的时候心里特别闹心，这个责任你负吗？
对吧？尽管尾市收回来了，但是盘中的时候是有挫败感的。我们至少提示不能再追涨。周四提示，上周四提示的是吧？从上证指数的角度来讲呢，已经滞涨了，已经滞涨了。滞涨是形成结构的一个部分。滞涨，去年2019年3月8号。不要给别人什么建议。你看我说这个对于空仓和清仓的人，我说我没有建议，对吧？我说的是我没有建议，因为这个地方肯定是不是低点嘛，就是前两天那个位置啊，肯定不是低点嘛。我说你短线如果在这追高，你的短线交易就不及格，这是短线高点是吧？那对于空仓和清仓的人没有建议。那么这个如果我能够确定出低点，今天的低点也确定不出来，那低点还是见底。盘中的见底，确定不出来啊。再一个呢，就是说这跌幅肯定是不够。如果就对应一天的调整就跌完了，今天跌到最凶、最惨、最猛烈的时候，也跟昨天的涨幅一样，就把昨天的阳线给跌回去了嘛。那你能说调整调完了？不能说是吧？所以呢，这个上升途中啊，上升途中找低点有点难，有点难啊。我只能说尽力。那这个今天的这个低点肯定不是我的选择范围之内，老师，你说的大盘个股跌幅太大，就被你一说呀，就没法，这天儿没法聊了。大盘不代表大多数个股吗？你说有些个股跌幅大，那正常啊，那有些个股还上涨呢，是吧？黄白线之间啊，注意啊，黄白线之间它敞口大，就是黄线和白线离得比较远，你说个股还好是吧？跌幅大还好。今天的黄白线是基本在一起呢，这我没有差异啊，不要夸张型的说，好着呢，啥问题也没有，尽量不要做短，我说了做短有诸多的问题，尤其是在主升过程中是吧，来回换，来回换，大家想啊，这个我跟券商，可能券商的头部呢，投资顾问呢也会指导你交易，我跟券商的头部不一样啊。他们的诉求呢，可能是你做的交易越多，越频繁，他们的佣金拿的就越多，对吧？所以呢，他们可能喜欢你做短，而我呢是喜欢你赚钱，以你赚钱为最大的直接的目标，好吧？所以呢，这个不一样啊。我为啥不让你动？为啥不让你这个来回瞎折腾？你要不服的话啊，你要不服的话，你可以拿出10%、20%的资金。你做做短，然后你跟你持有的股票你比一比是吧？你们有做应该有做的是吧？应该有做的，你会发现折腾来折腾去，诶，还不如持股呢。注意啊，这还是说你用小部分仓位，你用全部仓位你做短的话，那个心理压力跟小部分仓位还不一样，重压之下，交易就会走形。所以呢，你像这个第一波，这个第一波啊。就是从 C 浪起来啊，C 浪起来的第一波上升，咱们做的是，我个人认为呢，就是很理想了，能持着不动，很理想了啊。但是这个大家也就是这个持着不动，可能还会持续一段时间呢。别着急啊，别着急。有些时候呢，就是你会经历调整，但不是所有的调整我们都需要回避掉，明白吧？离趋势那么远，假如说离趋势近，这个地方有60分钟结构，我们可能就要考虑。但你结构不做，它跌穿趋势，你不还得做吗？我们可能会考虑。现在趋势比较远，就也结构60分钟结构，我们都不理它。这是最主要的区别啊，最主要区别。如果有大跌，需要逃吗？还是扛过去？假如说近期有大跌，是需要扛过去的，因为没有卖出理由，能理解吗？能理解吗？没有卖出理由。如果你没有理由的想卖，你早卖了，你还能留到现在？这话是实话不？所以我们留到现在，就是因为我们就认死理儿，趋势为王，结构休眠，没有卖出理由，我就不卖，我就持股，我也不动，爱谁谁。所以呢，就是说我前面跟大家说，我说拿我们真是没办法，下跌套不住。上涨还甩不掉，是吧？会不会又来2月份的行情呀？无理由卖出，但是还是大幅下跌。2月份的行情
对咱们来讲不是伤害。我们2月4号满仓的，中间趋势破位卖出，我们又在3月19号买回，那波下跌对我们不是伤害，能理解吧？第二个，假如再来那一次，本身那一次就是小概率，因为急涨通常不对应急跌，对不对？好了。我们分析，急涨对应急跌是小概率，国际疫情导致的国际市场的大幅下跌，10年就这一次。你仔细看啊，从08年到现在，12年就这一次。08年是次贷危机，对吧？次贷危机跌幅还比较凶，但是现在也收回来了，国际市场也收回来了。我们不说这个，我们刚才说的就是这种小概率的事件，你不能期盼它重演，能理解吧？就这个判断逻辑不对啊，就是一开就是2月份的时候，我们也不判断急涨对应急跌，但是它真的出现急跌的来的时候呢，我们认可。现在也一样，大概率方向我认为就没有急跌，但是如果它真的来了，我们认可，就这么回事。那操作上呢？没有结构，趋势完好就应该持股。假如说在这种情况下它也出现大幅下跌，认命。还是那句话，你要想卖，你早卖了。2月份只涨一个格，一个区间是吧？然后就跌下来了。这次呢是涨了2个区间，那你要想卖的话，你涨一个区间的时候你就卖了呀。小概率啊，小概率，急涨一般不对应急跌。你看这2天你就希望这个市场跌，老难了现在，是吧？市场就不跌，我就横着，横着可是一种强势啊！注意啊，能横着不跌，可是一种强势啊。就让你出来，但是不让你买进去，对吧？这做交易其实有些时候真是这样，需要当机立断，不能犹豫。一犹豫，卖出去之后买不回来了。这一波有好多人就是这样，原来就一直反弹反弹反弹，然后呢，这个去年呢，从4月8号到今年就一直是 A、B、C，对吧？A、B、C 也是个下降通道，所以呢，一涨就想跑，一涨就想跑，结果呢，发现呢跑。涨了跑，跑完之后接不回来了，很尴尬，现在就很尴尬。然后呢，就期待着回调，期待着回调。你像今天这个算回调吗？涨了那么多，回调只是把昨天的涨幅给跌回去了，你就认为这回调来了，这个逻辑又不对了，对吧？数学不好，又问券商，又问券商，券商脱离成本区，你也没有压力，你持着呗。你换一个，你万一没他好呢，对不对？他也没有卖出理由啊，那急涨啊，急涨完横，而且挺强的还，是吧？啊，这个横的也挺强的，没有卖出理由啊，没卖出理由，少想少操心。今天出的南京难过死了，折腾就叫你折腾，折腾个什么？瞎折腾什么？那前几天我刚说完，别瞎折腾，这么多人谁劝你不折腾？很多人都会跟你说，就做短线，去追热点，很少有人跟你说不折腾的，别瞎折腾，持股不好吗？你比方说，我们前几天就说有调整，没有卖出理由的情况下，我们直接参与调整，就接受调整，参与调整，对吧？比方说，它回调5%，可是呢，在我们说这句话之后，它往上涨了10%，那将来回调5%，你还赚5%的便宜，对不对？想想是不是？因此呢，就是说，你无法在一个急涨的过程中很难确定高点，很难确定高点啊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干嘛非得去确定高点呢？我们不确定啊。他愿意什么时候出调整就什么时候出调整，反正没有卖出理由，我们就持股调整，我们也认，对吧？遇到调整我们也得认，就行了。不能就是说有那种思想，所有的调整我都不想参与。这个逻辑是不对的，希望每一次调整都不调到你，这个逻辑是不对的。按规则来啊，按规则来。规则目前来讲呢，就是没结构，趋势完好，持股是吧？很简单，持股。就这一波瞎折腾呢，就把自己给折腾没了的，就特别后悔。就是有人给我私信，或者是给就写信，或者是他就表达出那个特别后悔的那个心情，而且他资金量比较大，然后跟我说少挣2000万，这事儿你跟谁说呀？
你财不是你的呗？问题是，这资金量比较大，对吧？这波踏空了之后，那个钱他现在不敢进了，这个问题就更大了，明白吗？大家能理解我说的意思不？手怯了，你大家可不像这底部抄底啊！底部抄底，你多少钱进去之后你不担心呢？你扔2亿进去，他也没事儿啊。你抄 C 浪底有啥事儿啊？对吧？然后呢，赚一点点跑了，少赚2000万。然后现在又不敢进了，买进去怕追高，就愁得慌。然后实在没办法了，给我写封信，少赚2000万，人家可不止2000万。那我有什么办法？就这波啊，就是这个，就是我其实一直跟大家唠叨这件事儿，是吧？别瞎折腾，别瞎折腾，吃吃吃，下车容易，上车难。把自己给折腾下车了，你将来没地儿哭去，没必要。牛市到底来了没有？完美2020，你这个问题问的啊！你管它来没来呢？你做好现在不行吗？上周至少是牛市样子，对吧？牛市的样子，你做好现在得了呗。但是我这波启动之前，大家记得我说的话吧？还记不记得？我说横跨三个区域的上升在哪儿呢？不识庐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此山中。还记得我说这句话不？就你已经在了呀！你问我在哪儿了？横跨三个区域的上升在哪儿了？你已经在这儿了，他在这儿了。这还有个牛市在哪儿了呢？已经在这儿了，这牛市已经在这儿了。老师，我用了5年才领悟到你这套交易系统的精髓，现在能做到心不随市场波动。5年的时间长吗？是不是我比别人傻呀？怀疑这一关，我也用了2年多才过得去。很多人说他已经过了怀疑这一关，他已经领悟了交易的精髓，领悟了我们系统的内涵。其实这些话呢，说的都有点早，说的有点早，是吧？但是呢，就以后可能说这样的话呢，相对来讲容易一点，因为它是顺境，就是未来的1、2年，你想遇到逆境都很难，除非你做空了。股指期货呀，或者期权呢，你做空，你只要做多，未来1、2年你想遇到逆境都很难，是吧？那第一波呢，那很多人他其实做不好，做不好呢之后呢，他就觉得其实你后面的行情还很大呢，别着急，慢慢来。就他不是说差这2000万的事儿，他是差这个钱呢。他本来他想做整个这一波行情，但是他现在出来了，你知道吗？买也不是，不买也不是，买呢，他现在已经没主意了，所以来问我嘛，这不是瞎折腾吗？把自己给折腾出去了。这一波我告诉大家，最牛的就是抄完底之后持股不动，没有比这更牛的了。你仔细想，没有比这更牛的了。所以我们至少能打90分了，好不好？好了，不多讲了，16:01，我们今天的课程到这里全部结束，谢谢大家。咱们明天再见。